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Stan 前一阵子引起韩网共愤的釜山回旋梯男被釜山高等法院判了20年但是加害者 A 某主张法官们因为顾虑到舆论所以就算证据不足也以给自己判了重刑根据公开的加害者 A 某的上诉书表示我原本不想再上诉但是父母亲跟我说因为也有可疑的地方所以最好是坚持到底然后也强力主张二审法官们接受了媒体舆论等的错误资讯导致我没能接受到正确的审判A 某承认自己先动手打了受害者但表示并没有意图并且还主张这是在精神不稳定的状态下不小心犯下的错误对于32岁的人被判20年有期徒刑实在太长了这就几乎等于是无期徒刑你뭔개소리야20年的话50多岁就出狱了这是什么狗话50岁也充分可以做回旋梯的年纪啊几乎一样的话不要20年直接无期徒刑吧20年也很短受害者这一生都会痛苦真的希望能死刑对于加害者 A 某的主张大家觉得怎么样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idol 五大饮食动图우주소녀연정的소곱창돼지곱창말고소곱창여자친구엄지케찹케찹두개받은사람양심고백아이브장원영갈비찜갈비찜갈비찜먹자갈비찜몬스터 X 현우양꼬치Dreamcatcher 시연一上班后喝咖啡的上班族啊突然想喝咖啡了 QQ 喝好喝的咖啡就会变成那个表情每一个都好好笑好可爱一半以上都是新传的艺人 QQ 最后我们来看一下8月份女团品牌形象排行榜29位 Classy28位拉布27位 Kunjai 26位西格尼乔25位 EXID 24位乌王23位 A 库里22位 Kirsty 21位 Triplex 20位 Kepler 19位 Haiki18位 Dreamcatcher 17位 우주소녀 16位 이지 15位 Stacy 14位 Promise Nine13位 A Pink 12位 Mamamoo 11位 Aespa 10位 소녀시대 9位 Mix8位 Red Velvet 7位 Twice 6位 Oh My Girl 5位 여자아이들 4位 IVE
三位 The Seraphims。二位 Blackpink。八月女团一位是 NewJeans， 最多相关关键词是参与公演突破 Chamberry High Boy Super Shy。 正负评分析结果，正面评价占 85.07%。